我是一只鸡，可以喊我粉色鸡。我的任务是粉碎一切谣言。看看今天的谣言是什么？小孩咳嗽，别拖延，拖成肺炎治1年。咳嗽久了就是肺炎，这是不正确的，因为我们知道，主要是因为有肺炎才引起来咳嗽，而这种咳嗽久了，它不会引起来肺炎。大家好，欢迎收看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我是苏秦。本节目由肠道健康倡导者香丹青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顶级合作伙伴脂肪酸均衡的专利好油金龙鱼1:1:1赞助播出。周末来淘宝清空购物车，您在收看我们节目同时，可以打开手机淘宝搜索12345，参与饮食养生会节目内容竞猜，就有机会抽取最高9999元现金红包，赶紧来清空您的购物车吧！今天我们的竞赛题目就是咳嗽久了就会得肺炎是吗？1是，2不是。当然，这里也要提醒大家啊，在收看节目的同时呢，也可以关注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微信、抖音、知乎，就有更多的养生好货等你来拿了。今天呢，我们请到的专家呢是北京协和医院呼吸内科的主任医师肖毅教授，欢迎肖教授。欢迎肖教授，欢迎肖教授啊。你看我们的这个主题是咳嗽啊，对，是吧？咳嗽，痰。我发现现在我们生活在都市当中啊，就没有人不咳嗽的。是，尤其是咱们作为主持人，又是吃开口饭的，动不动就得通过咳嗽来清嗓子。对，而且身边好多朋友，你就会听到他们在咳嗽，哪怕就算是您一个人在办公室里，也可能会听到多次的咳嗽声，此起彼伏。因为时不时就会有 QQ 好友上线。哦，是这样。但是我们也之前也做过小儿咳嗽的这样的专题。对。那很多的这个老师啊，他就说过，这个小孩的咳嗽，它叫一种症状，它不算一种病。那今天肖毅老师给我们解释一下，就比如说我们现在都超过18岁了啊，我们成年人的咳嗽，它算是病吗？实际上我们讲这个咳嗽的话，它的确是一种症状。任何这种，因为我们在讲呼吸系统疾病的话，那么它有几个症状：咳嗽、咳痰、喘憋。这是我们讲所有呼吸系统疾病里面都可能会出现的这些症状。那么其中咳嗽就是一个主要的症状，也就是说，不管什么系统、什么病，那么它都可能会引起来咳嗽。所以只要是不影响到自己的正常生活，这种咳嗽都是可以允许出现的。如果没有什么其他的疾病，不是疾病引起来咳，因为我们知道这个咳嗽实际上是一个正常的这一个防御反射，因为它可以通过，比如主动咳嗽，可以通过这个大脑皮层发放冲动，比如你想引起来别人注意，你可以通过大脑发放冲动，刺激你这个我们叫所谓的咳嗽呼吸的这种咳嗽中枢，来引起来反射性的引起来这样一咳嗽。那么当然这种是一个正常的这样现象，而由于疾病所引起来咳嗽，我们就必须来重视。既然咳嗽是无处不在的，所以我们今天呢也综合了大家关于咳嗽最关注的4个问题，要来问一下我们肖毅教授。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个问题是什么？白天不懂夜的黑，晚上咳嗽咳伤肺。我发现这个咳嗽这事儿吧，就是晚上特别严重就尤其是晚上一躺下，对，然后就咳不停。所以我每次要是真的是开始咳嗽的话，我都得把这个枕头垫得特别高，因为只要是这个枕头稍微矮一下，你就发现你这咳嗽就停不下来了。通常情况下，咳嗽可能会在夜间呢是加重的，这是有个原因的。比如我们讲正常人的话，会在夜间的话，我们讲迷走神经的张力是升高了，而这种迷走神经张力的增高的话，它会刺激这个气道的黏膜或者分泌更多的这种粘液，而且它气道的支气管和气管呢更加收缩，那么它就会诱发咳嗽，所以这种情况下容易引起来夜间咳嗽的加重。这个咳嗽加重啊，这对现在很多人来讲，他都会觉得很难受，所以很多人采取了很多办法，比如说转移注意力，我只要一咳嗽，我就开始去跳舞机跳舞。
然后我用那种人为的方式去干扰自己，他觉得这样是不是就可以转移注意力？我这咳嗽慢慢的就忘了就好了。这是还是要具体情况具体分析。有两种情况，一种本身是一种器质性病变所引起来咳嗽，你怎么样忍，怎么样转移注意力，它一定不会缓解的。另外一种咳嗽，我们叫所谓的心因性咳嗽。就这种咳嗽的话，就是我们刚才提到，这个咳嗽它本身是一个主动的，就是大脑可以控制的这样一个动作。那么这种情况，有时候的话，有些心因性咳嗽，我们就可以通过转移注意力来引起这咳嗽的缓解。哎，我小的时候确实有过一段时间是得那个气管炎，所以我就是真的是晚上会在半夜的时候，我没看过时间啊，半夜的时候就会咳醒，自己把自己咳醒，然后我妈妈就在旁边给我放一筐梨，说你只要醒了你就啃个梨。当时那时候那个年代的梨没有那么大呀，它都是这种小芽梨。她说你这啃一个梨，然后你这咳嗽就好了，或者说你忍忍，然后你给它憋回去，然后你就不咳嗽了。是有一种办法是可以通过憋回去来治咳嗽吗？那通过憋治疗咳嗽是一定不可取的啊，因为我们知道这个咳嗽的话，我们刚才也讲到，假如说你这个咳嗽是一个病理性的，是由于很多其他疾病所引起来，比如你有支气管哮喘，或者是有肺炎，或者有慢阻肺，那么本身有这种器质性疾病所引起的咳嗽，你不能通过来憋来把它来缓解，那反而会造成这个疾病的加重。而且会不会我现在忍下去了，稍后我再咳嗽的时候，可能就是双倍的，可能咳得更厉害了，会这样吗？那假如说你这个咳嗽是一个病理，有疾病所引起来，它一定会加重的。好，那我们学到了一个非常关键的知识，这个咳嗽还是不能老憋着，憋出内伤了。对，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问题是什么？感冒咳嗽就怕咳出肺炎。感冒咳嗽会咳出肺炎，这句话真的是深入人心啊！我从小听到大。对，我觉得不管是小朋友还是我们，总觉得但凡咳的超过了2周3周，是的，一定得治了，再不然后面就是肺炎了。而且很多家长也都是这样对待自己的小孩子的，是这样的吗？本身有这种器质性疾病所引起的咳嗽，你不能通过来憋来把它来缓解，那反而会造成这个疾病的加重。而且会不会我现在忍下去了，稍后我再咳嗽的时候，可能就是双倍的，可能咳得更厉害了，会这样吗？那假如说你这个咳嗽是一个病理，有疾病所引起来，它一定会加重的。好，那我们学到了一个非常关键的知识，这个咳嗽还是不能老憋着，憋出内伤了。对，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问题是什么？感冒咳嗽就怕咳出肺炎。感冒咳嗽会咳出肺炎，这句话真的是深入人心啊！我从小听到大。对，我觉得不管是小朋友还是我们，总觉得但凡咳的超过了2周3周，是的，一定得治了，再不然后面就是肺炎了。而且很多家长也都是这样对待自己的小孩子的，是这样的吗？对，我首先问你们2个问题，就是问一个问题，就是你们觉得这种咳嗽有痰严重还是没有痰严重？如果要是从这个痛苦的程度来看的话，我觉得是没痰的更痛苦。为什么？因为咳的时候这一路都疼。我会觉得这一路好像是火烧火燎，像刀子小刀片在拉一样。我觉得应该是有痰更严重，因为你痰嘛，难受，是身体里的什么脏东西，或者是你有炎症了，它通过这样的一种自然反应、生理反应，把这个毒素给排出来，那证明你身体已经出现问题了。所以我觉得是不是有痰会更严重？实际上这个有痰没有痰，实际上不能判断这个疾病的严重程度，就不能说有痰严重，没有痰不严重。实际上我们知道有些干咳，它往往也会预示到有其他的疾病。你比如像支气管哮喘，它可能会也表现的是干咳；比如有些肺癌的早期，它可能也会出现的干咳，但表现干。你说它不严重，那么它很严重。那么有些有痰的，比如说是你合并了肺炎、合并了肺脓肿、合并了支气管扩张，那么它也很严重，也可能比较轻的，也不太严重。所以呢，不能单纯根据有痰没有痰来判断这个咳嗽的严重程度。也就是说，其实我们咳嗽不一定就是肺出了问题，也可能是其他的器官出了问题。对，没错。那么它有可能很多的原因，比如除了肺、支气管。那么还有可能会心脏的问题也会引起来咳嗽，那么还有可能，比如我们叫
胃出了问题，比如我们叫所谓的胃食道反流，也会引起来咳嗽。就很多胃出问题，对，怎么会跑到了呼吸系统来了？对，这个我们叫所谓这种胃食道反流。那么它有一种过多的胃酸来刺激这个食道，那么食道呢和这个气道呢有一个反射，我们叫食道气道的这样一个反射，它会反射性的引起来这样一个咳嗽。但是现在我觉得感冒咳嗽应该是最普遍的。对。但我有一个体会啊，我发现这个咳嗽比感冒更持久。你感冒的时候，前2天你开始咳嗽，嗓子不舒服，等这个感冒的症状消失了，它还在咳嗽。这个呢，实际上我们叫感染后咳嗽，因为我们知道这个感冒呢，就普通的感冒就是一个鼻病毒的感染。鼻病毒感染的话，你治疗它1周好，不治疗它也1周好。所以呢，对于感冒来讲的话，我们讲它很容易自愈的，就是包括你刚开始的头疼啊、流鼻涕呀、发烧啊等等，你们都可以通过这种1星期，也许它就缓解了。但是由于这种呼吸道感染之后所引起的这种气道黏膜的受损呢，那么它是一个长期的，它会造成气道黏膜这个表面的这种神经的裸露，所以它对任何外界的刺激呢特别敏感。所以在很长一段时间，这个气道黏膜的损害、炎症的刺激，它会时间很长，也就引起来我们叫所谓的感染后咳嗽，它会持续很长。感冒症状恢复了，但是咳嗽会时间很长。这个咳嗽其实也要纳入我们的这个治疗的计划当中的。对，那么有一部分病人的话，在感冒之后，他就会持续时间很长的咳嗽，我们一定要进行治疗。好的，那也提醒我们正在收看节目的所有的朋友啊，别忘了打开手机淘宝搜索12345，就有机会抽取最高9999元的现金红包，还可以搜索湖北卫视，进入湖北卫视淘宝城，就有更多的好货等你来抢。我们来看下一个问题是什么？咳嗽也有拖延症吗？这个拖延症不是人才有拖延症吗？这咳嗽有什么拖延症啊？对，这个所谓的咳嗽拖延症，实际上是指了我们这个咳嗽的时间的长短。一般我们把这咳嗽呢，我们分成几个小于3周的，我们叫急性咳嗽。那么3周到8周的，我们叫亚急性咳嗽。那么如果持续8周以上的话，就我们叫所谓的慢性咳嗽。慢性咳嗽，那我算是看出来，但凡是什么病前面加上一个慢字儿，那一定是属于非常折磨人的病，像你所说的这种慢性咳嗽，是吧？对，这2、3个月都在咳嗽，对，这人得多崩溃啊！对，所以呢，碰到这种慢性咳嗽的话，我们就讲一定要找它的原因，看到底是一个胃食道反流所引起来的。如果是胃食道反流引起来的，那你就治胃就行了，对吧？如果是咳嗽变异性哮喘的话，你就按照哮喘来进行治疗就可以了。那么如果是其他的，比如慢性阻塞性肺病或者其他的呼吸系统疾病的话，我们就按照相应的疾病来进行治疗。那这种急性咳嗽，如果说没有加以治疗的话，会不会拖成慢性咳嗽呢？急性咳嗽如果不治疗的话，会迁延不愈的话，那么它可能也会发展成慢性咳嗽，就是我们讲所谓的感染后咳嗽，它也可能会迁延不愈。在您的临床病史上的话，见过的慢性咳嗽咳的时间最长达多久啊？那几年、10几年的都有，天天咳几年。对。这种咳嗽，你比如说那个慢性咳嗽，这个我们日常饮食当中是不是得有一些禁忌了？对，如果你碰到这种慢性咳嗽的这种刺激性的东西要避免，因为我们知道由于这种慢性咳嗽它对外界的任何刺激都非常的敏感，特别是我们知道我们的咽腔啊、气道啊，这个气管分叉处这种感觉神经特别敏感。你如果一种特别刺激性的食物，凉的，对，辣的对这种它就容易诱发它咳嗽，所以要尽量避免这些问题。那我怎么来就是确定判断它到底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呢？对，这一定要去找医生，一定要找医生。你根据不同的情况来判断，你3周以内的、8周以上的时间，有2个月以上的时间。因为我们刚才也提到了，那么3周之内呢，大部分的是上呼吸道感染所引起来，那么这时候我们可能会给它对症处理，就用一些止咳药就行了。但是对于这种8周以上的慢性的咳嗽，这是我们需要进行仔细的检查，到医院里边要看它什么原因所引起来的，根据不同的疾病来进行治疗。对，好像很多的小朋友，他们有时候除了感冒咳嗽之外，还有可能是过敏性鼻炎引起的咳嗽，有这种情况对吗？通常有过敏性鼻炎的，一定会有过敏性哮喘，它就表现的是一个我们叫咳嗽变异性哮喘。它表现的是咳嗽，它不喘，就只是表现咳嗽。
哦，哎，但是我听过2种声音啊，一种声音说，哎，你咳嗽了，你不能动，你不能上体育课了，然后你得安安静静待着，不然咳嗽会更厉害。但是也有另外一种说法，说你咳嗽说明你抵抗力差呀，你得赶紧去运动啊，哪种靠谱啊？当然第一种靠谱了。第一种靠谱，那不是说咳嗽？刚才您说的是说明我身体免疫力差，我身体不好啊。我们讲咳嗽是一个防御的反射，那么出现了咳嗽，就说明你一定有问题了，是不是？那么在有问题的时候呢，你强迫你自己来，只会加重病情的。那如果是到医院去的话，我们要检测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咳嗽？一般有哪些具体的检测手段呢？通常有过敏性鼻炎的，一定会有过敏性哮喘，它就表现的是一个我们叫咳嗽变异性哮喘。它表现的是咳嗽，它不喘，就只是表现咳嗽。哦，哎，但是我听过2种声音啊，一种声音说，哎，你咳嗽了，你不能动，你不能上体育课了，然后你得安安静静待着，不然咳嗽会更厉害。但是也有另外一种说法，说你咳嗽说明你抵抗力差呀，你得赶紧去运动啊，哪种靠谱啊？当然第一种靠谱了。第一种靠谱，那不是说咳嗽？刚才您说的是说明我身体免疫力差，我身体不好啊。我们讲咳嗽是一个防御的反射，那么出现了咳嗽，就说明你一定有问题了，是不是？那么在有问题的时候呢，你强迫你自己来，只会加重病情的。那如果是到医院去的话，我们要检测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咳嗽？一般有哪些具体的检测手段呢？当然的话，我们就有很多检查上，比如说我们要照张片子，照张片子或者是 CT，我们先看看你肺上到底有没有问题，比如你这咳嗽是不是本身是肺炎所引起来的，对的，或者是肺上长东西引起来的，所以我们要照一张片子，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我们要做一个肺功能，来排除一下你是哮喘还是这个慢性阻塞性肺病所引起来的。这个怎么看得出来呢？这个是我们通过肺功能检测的指标来判断。是照影还是干嘛？是我们肺功能实验这种吹气，就是让你到医院以后有一个肺功能检测仪，让你使劲的吹来判断你到底气道有没有阻塞。还有您刚刚说到了，还有可能是因为这种胃食管反流引起的咳嗽，那这个是怎么来检测，怎么来排除呢？这个呢，就是一个呢，就是我们要问，就是你有没有反酸，有没有烧心，就是你有没有这种胃的这个症状。另外要判断你这个反酸和烧心出现的时间是在夜里或有没有来判断，这是当然我们初步判断。当然具体的我们还需要做一个检查，也是需要我们做一个食道的一个 pH 监测，也是把一根细管子从鼻子然后插进送到食道和胃来判断这个夜间的这个咳嗽和这个胃食道反流到底有没有关系。看来这个其实咳嗽还能看出很多的这个病症啊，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最后一个问题，想要问肖教授的是什么？咳不容缓，听声音就能辨别疾病。就是直接用那样一个听诊器就能听出来他的这个咳嗽到底是什么病，是慢阻肺啊，还说是感冒啊，还说是这个哮喘呢？两个问题，就是一个呢，是不是单纯能够通过这种声音来判别你到底是什么样的咳嗽？对，当然有些疾病有一定的特征，这个我们可能会能想到这个问题，但是你要完全通过这种声音来辨别到底什么原因引起来咳嗽，这可能相对比较困难。比如说，如果呢，比如说我们喉部的问题所引起的咳嗽，那么它咳嗽可能这种声音就相对来说比较嘶哑。那么这种情况，我们大概判断可能是由于喉部、咽喉部的问题所引起来的。另外一种咳嗽呢，它伴有这种金属调一样的这种咳嗽。那么金属什么叫金属一样的？就这种比较高调的，类似一种金属一样的这种声音。我知道有些人咳嗽起来特别刺耳。对，很高，就是那个声调高的非常尖锐，就像那个我们指甲划过金属的那个声音，对，不能形容。对。那么这种情况下，有可能会气道的肿瘤呀，或者其他的引起来这种咳嗽。当然，另外一种咳嗽就是声音比较嘶哑、比较低沉。那么他可能是老年人有慢性阻塞性肺病啊、哮喘啊，他声音已经咳了时间很久了，他已经没有声音，没有无力咳出来了。那么这种情况下，我们大概可以来判断。大概，但是你要完全通过咳嗽来判断这个疾病，很困难。但是咳嗽是不是一个检测肺癌的非常重要的方式啊？长期慢性的咳嗽，另外有高度的乏力，有消瘦，有咳血，那么再一个呢，可能会有胸疼，
胸疼，对，胸疼。为什么会胸疼呢？它会就是炎症会刺激我们讲的脏层的胸膜，它会引起来这种胸疼。另外的话就说是还有比如说是体重的减低，体重减低，消瘦出现明显的消瘦。那么这种情况下，你要高度考虑有没有其他的问题，有没有肺癌的出现。那我听说现在的这个肺癌的发病率在中国是非常高的。对，这肺癌的发病率非常的高，那么而且肺癌的这种死亡率也非常高，肺癌的恶性程度比较高。对，有人说这个肺癌它的这个发展过程是一段接一段的，比方说最开始的话就是有咳嗽。然后继而的话，可能你就是出现了支气管炎，然后再有可能就是出现了慢阻肺，然后再之后的阶段就是什么肺间质纤维化，再到最后就可能是肺癌，就是中间它有这样一些阶段性的过程吗？没有，这完全不是这样的一个，因为不同的病，慢阻肺是慢阻肺，肺癌是肺癌，肺间质病是肺间质病，这是完全不同的病啊。但是对于肺癌来讲的话，可能早期没有任何症状，那么可能到了晚期的，它可能会出现咳嗽、卡血。这样一些症状，消瘦可以出现症状。在早期，它很可能什么症状都没有。很多人但凡到医院去查，最后查出肺癌，基本上都是中晚期，甚至就是晚期了。对，它早期很难发现，因为早期呢，它比如说肺上一个很小的这样一个结节，而在有很小的结节的时候，几乎没有任何症状了。等到这个结节长大了，这个肿瘤长大了，累积到了器官了，刺激了，那么这时候它出现了咳嗽、咳血了，那么这时候你才有症状，他才去医院，那么这时候已经到了晚期了。我们平常可不可以这种有意识的去锻炼一下我们的这种肺功能然后让我们在预防这一类疾病特别是在预防咳嗽方面能够更有好处？比方说，有说这个经常做腹式呼吸，是不是可以改善我们的肺功能？对，这个呢，对于正常人来讲，如果你要提高肺功能，它不是一个单纯的提高肺功能，你要提高你整体的这种心肺功能能力。你单纯通过一个肺功能，通过一个运动来加强它的这个肺功能，一般呢都不太可能的，是吧？你就通过正常的运动来加强你整体的心肺运动。但是对于一些特殊的疾病，比如我们刚才反复提到了慢阻肺，那么它可以通过这种腹式呼吸来加强这种呼吸肌的力量，来帮助它呼吸肌力的改善，来减轻症状，这是可以的。好的，那今天听完了肖教授的这个讲述之后我们下次再咳嗽，就知道该怎么办了。对的，是吧？该上医院上医院，该检查检查哈。这个咳嗽时间长了确实是不舒服，当然这也是我们健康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晴雨表。那感谢今天肖教授的分享。本节目由肠道健康倡导者香丹青独家冠名播出。那马上我们要进入我们金龙鱼1:1:1健康厨房环节了。Hello， 大家好，我是谢先静，欢迎来到饮食养生会金龙鱼1:1:1健康厨房。今天咱们来吃什么呢？你看我这儿有梨，有鸭梨，这是一道银梨炒肉啊。咱们先把这个配菜放在一边，咱们先来切一下这个梨啊。吃水果呢，咱们平常去皮是为了吃起来卫生方便，但是炒菜的时候呢，要整个的梨入菜，这样营养才全面啊，是一个全营养。好，我们把这个梨肉切下来，切成条。好，梨切好了之后呢，咱们来切其他的配菜，切一点芹菜，切成小段儿。再切一点彩椒啊，丰富一下这道菜里面的色彩。配菜都切完了，咱们来开始切肉啊。这会儿呢，咱们的所有的食材都切好了，把这个肉丝儿啊，稍微找一个碗儿，把这个肉丝儿呢，稍微加入一点点蛋清。加完蛋清之后呢，加入一点盐，加入一点胡椒，我们把它抓制一下啊，腌制一下。盐和胡椒，裹在蛋清里面，帮助这个肉更加的入味儿。好，这时候呢，咱们的准备工作就做完了，跑到这边来。打开火，热一下锅啊。等锅热了之后呢，咱们往锅里倒入一点专注营养、专注好油的金龙鱼1:1:1。好，热一下油啊，咱们倒入这个肉丝儿。好，咱们倒入肉丝儿啊，对它进行一个煸炒，加入一点点生抽。
好，把银梨跟肉丝在一起翻炒一下，面上炒得很熟了，哎，它的糖分果糖也在释放了。好，这时候加入咱们的配菜。好嘞，这会儿咱们可以了啊，关火，起锅。香喷喷的，有这种水果的甜香已经激发出来了，是不是非常简单，而且炒得很快啊？但是这个香气特别的足，这一道银梨炒肉就做好了，不知道你学会了没有？今天呢，咱们的节目就到这儿了，咱们下期再见，拜拜。本节目由肠道健康倡导者香丹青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顶级合作伙伴脂肪酸均衡的专利好油金龙鱼1:1:1赞助播出。周末来淘宝清空购物车，您在收看我们节目同时，可以打开手机淘宝搜索12345，参与饮食养生会节目内容竞赛，就有机会抽取最高9999元现金红包，赶紧来清空您的购物车吧！今天我们的竞赛题目就是咳嗽久了就会得肺炎，是吗？1是，2不是。在收看节目的同时呢，也欢迎大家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微信、抖音、知乎，就有更多的养生干货等你来拿了。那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我们明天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不见不散。